家好，欢迎收看番茄音乐秀。要说咱们大天朝网友的模仿能力总是那么的精彩艳艳，当他们开口唱歌时，有时候就连粉丝也会误以为放的是原唱。最近就有这么一名小哥，他的嗓音和薛之谦实在是太像了。话不多说，我们先来听一下吧。神经病啊！哈喽大家好，我是薛之谦。开玩笑，怎么样，是不是很像？与其在你不要的世界里。而最近大热的歌曲，这位小哥也是一个没落下，比如这首《世间美好与你环环相扣》，让世间美好与你环环相扣。此时已莺飞草长，爱的人正在路上，我知他风雨兼程，途经日暮不赏，穿越人海只为与你相拥。此刻已皓月当空，爱的人手捧星光，我知他乘风破浪去了黑暗泥塘，感同身受给你救赎热望。此时已虽然未见其人，但这位小哥却做到了先声夺人的魅力。听他的返场，总会产生是薛之谦本人在唱的错觉。这首这么久没见，你能听出来这其中的差距吗？我们这么久没见，却没人敢聊终点。我们错过了几年，只应该承受一点。不再像分手时一样疯癫。我们这么久没见，要做的分开一点。我们夹杂些谎言，看上去好过一点。梦给他，等于梦丢了也在。好好听啊。而说到模仿最像的，就不得不提到这位曾在百变达人的舞台上技惊四座的大学老师王天翼。他在节目中模仿邓丽君的多首经典之作，连导师们都直呼不敢相信。哇，鸡皮疙瘩出来了，一模一样。节目的最后，一起来聆听一下吧。喜欢别忘了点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心甘情愿甘愿你的倾向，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失去什